近期，云深处科技放出新一代机器狗山猫视频。山猫采用特色的轮足运动形态，在保证快速移动的同时，依旧能够灵敏地应对复杂地形与障碍。其最高速度可达5米每秒，并具备攀爬最高80厘米台阶、上下22厘米连续台阶的能力，为应对多样地形提供了可靠保障。此外，山猫还配备双电快拆系统，续航时间3小时，续航里程为15千米。其结构防护等级达 IP54， 能够快速适应0至40摄氏度的作业温度范围。从室内作业到户外探测，山猫都可以灵活切换，满足多场景协作需求。山猫通过 AI 技术加持，不仅可以实现灵活的人机交互，还能搭载广角相机完成对周围环境的感知与理解。同时，云深处云平台的 OTA 远程升级功能，以及手持遥控器、对频、WiFi 图传等先进配置，为用户带来更便捷和直观的操作体验。